晚只喝一杯汤，优雅。吃薯条吗？想吃？你这哪有薯条啊？发现你快别来捣乱了。肉酱薯条，就这么干吃薯条，感觉少了点什么。吃汉堡吗？汉堡行。这怎么是蘑菇做的呀？等一下，那口号是健康，健康，健康。是吧？哎呀，你快别来捣乱了。你这鲤鱼打挺吗？都躲远点，别伤着你们。Yes！ 我得补充点能量。吸管。不管用。这怎么还有虾？吃吧，我把这样剪掉。哎呀！